내 옷을 하. 여보세요?
上头神器。拿不出来，看看这大骨髓，老铁们，三天不吃馋的不行了啊！先把这个筋吃了吧。哎呦，好烫。嗯，哎呀妈，肚里真有货呀！这一个筋都能吃饱，吸一个。香，太香了，两天不吃就馋了。嗯，这别吃了，给我老公留一个吧。牛骨髓放的是侯运达的烧烤料，这是红髓。嗯，就磨没熟。
骨髓就是三种颜色，红、白、黄，三种。你们可以去查一下啊，我吃了好几年的牛骨髓了，很多人都说是假的。今天这个段子话有点密，这是个黄髓。就是一块纯纯的脂肪，上面里面还会有那种筋粘在骨头里面，所以就很难掰下来，就这个洞洞里面是一根血管。哇，这个血管在这里。今晚吃个牛骨髓，冬天补充点脂肪，省得挨冻。
你净骗我。我老公说能吸出来。吸不出来呀、啊。今天咱们再吃一个牛骨髓，今天这个骨髓聚的有点大哦，就是大个。就这，这油。哎呀，不好往出款呢，就这。吃着焦黄的油啊，哎呀，一块都往出冒，这才煮完有点烫，妈这油，这刚煮完真香啊，嗯，你念馋了？刚煮完有点烫，来，牛骨髓来了，这个牛骨髓漂不漂亮？老过瘾了，这一勺子。哎呀，这真多呀！放往那里了啊，哥，给我放了。这红米袋。我录视频的呢。上次少没够吃，这次又吃拿住了，这个太多了。
这骨髓才几块钱一斤，没有必要做假。嗯，哎呀，这回吃的一把能挺四五天不馋呢，上头了。